我们的大家好呢，接下来欢迎观看这期 Simplex 水暖基础的视频。今天我们将简单要介绍关于生产设施的部分，以便清楚了解 Simplex 在生产过程中所做的工作，让我们的客户能够清晰明了。就像我一开始所说的 ，Simplex 拥有一个独特和重要的商业模式，并充当中间商。这其实个生产是最终客户，作为中介意味着什么？意味着承担开发产品的所有责任。从一开始，如果产品不存在则进行工程设计和在我们合作伙伴的中国工厂直接生产，由我们全面监督，特别是由我本人监督。在怎么说呢？辐射系统领域有超过20年的经验。到现在是当然的呢这种生产是在对 Simplex 的合作伙伴公函中以外包形式进行的。在这些公函中呢 ，Simplex 显然认可了某种创新和某种挂合性来生产这种类型的产品，这意味着会进行审计，这些。这些呢，首先进行选择过程，我选出开发特定产品系列的合作伙伴。这个合作伙伴显然。那些必须符合 Simplex 具体检查清单，并且在我们的生产合作伙伴与委托方及 Simplex 之间必须有非常深刻的一个协同作用。一旦这种协同作用建立，该那些合作伙伴就成为客户。那目前这公司在所有与组件加工相关的领域拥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合作伙伴呢。收集器对，SM 对黄铜、钢材的评估以及机关的整体组装，一个专门从事塑料材料磨压的合作伙伴，以及一个完全专注于所有电子产品的合作伙伴。所以，所有那些所谓的内部有定制元件的，于是我们有3个完全他方的其实当然呢，就与他们中的一个分开，也就是说呢，其中一个显然每天呢由 Simplex 进行审核监控。对，无论是在技术办公室嘅生产到还是物流层面呢，都进行全面监督这些工行进行产品生产的测试和所有验证实验。事实上其中一个主要特点是，我们都认为对我们的合作伙伴来说呢，不仅仅是知道如何给生产或者拥有创新技术来进行生产，而是拥有一个经过认证的实验室来改进，小包面的。一边就能够进行任何类型的测试，尤其是因为如果出现任何类型的问题，我们可以立即找到原因并尝试解决的。因此这就是在我们的网站上您显然会在生产部分看到所有视频，这些视频专门展示了产品的生产上，所以及实验室中进行的各种测试，这非常重要，因为我们建立了产品的可靠性，给我们的客户提供了保障，在出现任何问题的情况下，他们不必担心中文界面，而是我们的客户唯一的联系人是我们的网站。Simplex 也就是我们，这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我总是说这是一个创新的商业模式，一个目前在欧洲市场上不存在的模式，我们认为是一个成功的模式，因为它提供了机会。对，我是为一家欧洲公司，然后提供一个意大利合作伙伴，而该伙伴背后呢有着20年的供应商资源，这显然得益于本人丰富的经验，能够生产出其高质量的产品。当然，因为对，可以说长期的可靠性，我认为是最高的，因为我们到达了这个模型。它仅除这条显而易见的极具吸引力的生产成本这一点之外，产品的可靠性仍然是一个基本要求，这使得我们的最终客户能够在其目标市场中继续保持竞争力。真是个失败。对，因此我想在这个视频中强调的是，我们谈论的是创新了，但不仅仅是在产品方面呢。显然呢，当然这也可以做我们的这个竞争对手来做，但确实是在商业模式方面进行的。因此这个伙伴包的选择是无解的，因为这个选择是用机器细致的处理伴随着不断的出差，从意大利到中国呢，以某种特定方式达成的国际协议，这些协议确实允许商业的。其实能够顺利的启动并持续下去，这未来是5到20年都会有一定的稳定性，给 Simplex 向客户保证其可靠性和时间的持久性呢，不仅仅是单次生产，还有所有生产的重复性。Simplex 在不断更新，也是一个正在成长的公司，成立于
2021年作为公司作为水暖部门开始于2024年，但我重申背后有本人20年的经验，具备怎么说呢？北京能够利用一个全面的知识包装做供应商包和可以说是非常体面的中国市场联系人包，给予我们的客户一个手中的外包生产机会，同时提供完全意大利式的接口，这个接口是中可用，能够迅速相应是。在可能的范围内的总是尽量满足客户的每个要求，这在我们看来是一个成功的经营模式。我们希望在未来几年里专注于这个模式，因为我再说一次，我们的团队很年轻，我们有工作的热情，想要成长，想要迎接未来的新挑战，所以在我们看来呢，这是很重要的。当然，这给产品的创新呢同样重要。我们始终在寻求创新，当前是厂商的理念，我通过新产品和新可能性来实现的拓展产品线，正在努力开发一些今天可能不存在的东西，因此带着新的想法。我们有一个研发团队，中国同事们不断的在寻找新机会，以降低产品成本或改进这些产品。而且一些市场上可能不存在的想法呢，可以让我们的客户在其目标市场中脱颖而出。当然，并不是所有的想法都来自我们。很多时候也来自我们的客户，因此，如果你手中有一个想要实现的产品，以一个成本来说可以说相比于那些欧洲标准也绝对重要委托给我们吧，随时联系我们，无需任何承诺，我们会很乐意回复。总之呢，得分析需求端的，并告诉你是否可行，因为并不是每次在本地生产都比在当地生产更划算，对吧？我们有很多尝试的案例确实没有达成目标，但我们非常乐意尝试。因此呢，如果你还没有订阅的，请订阅我们的频道，再或者访问我们的网站 www.simplehydraulic.com 给我们发送请库或者联系我们，我们将很乐意回复你。亲切的问候了，下个视频再见。